表哥这个笨狗，不爽！干嘛呀，小笨狗？请你吃爪爪冰棍。看这个狗又开始迷离，眼神。表哥开始吃冰棍。这个笨狗眼睛怎么回事啊？试一下这个吃冰棍的眼镜狗。不要动你个眼镜小狗，眼镜小狗吃冰棍。你看这个哈基米现在非常的乖，吉米你来个友情合照。